从沙漏之都回来以后，胡列娜实力暴涨，这个时候应该是胡列娜最开心的时候了吧，因为这个时候老师为她骄傲，而且她爱情的梦想还没有破碎。而不久之后，胡列娜在星斗大森林遇到了唐姨，冷酷高傲的胡列娜难得露出了小女人才有的反应和表情，让周围的人都大吃一惊。这个时候的胡列娜是甜蜜的，可是她又哪里想得到形势立马发生了变化，唐姨为了救小五暴露了身份。这个时候胡列娜才明白她爱上的人是唐三，联想到以往的种种事情，她内心百感交集，她待在原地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。当她看到小五心迹，彻底明白了她永远无法取代小五。在这一刻，也许胡列娜的心都碎了吧，她爱情的梦也碎了，留下的只有一个失去了灵魂的躯壳。回到武魂殿后，面对比比东的责罚，胡列娜应该已经没有什么感觉了，再也没有了从前高傲和不甘，因为她的心已经死了，她只想找一个地方安安静静地抚慰自己的伤痛。这样一场全大陆的战争，胡列娜却成为了其中最难的人，亲情和爱情，胡列娜走在其中，这也注定是一个悲剧了。